后来他和陌生的人同床，和枕边的人说谎，和最爱的人老死不相来往。偶尔酒后失言，提起那个姑娘就笑说谁的青春没有过白月光。我们眼睛里不再有光，笑容里渐渐有妆，难道憧憬的生活只能是这样？相信爱情的信仰被世俗埋葬，让从前美得像一个谎。骑单车的少年停在旧报摊，穿着杂志上说行走像配马段，那天他故意把手表铺满，送女孩回家的路上绕了弯。他们的后来跟很多故事一样，从人海熙攘走到天各一方，藏起同样的伤，看不同的夕阳，在遗憾里慢慢被自己原谅。岁月像一个混账，把纯白的孩子弄脏，当初想拒绝还没去的远方，只能在酒里被一口喝光。后来他和